你在笔芯上叫什么名字来？叫七七。七七，你好，陌生人。你好。要不要 MC 香屁股？哎，要要要。哎，我记得有个。那要我吗？男人都是大猪蹄子。为什么我什么都看不见了？因为你的眼里只有我。你是不是应该唱一首？终于见到你，还好没放弃。幸福来的好不容易，才会让人更加珍惜。你不是一个话痨吗？谁告诉你我是话痨？我明明是集美貌才华于一身的美女子，你这就是呀。那你唱那个另类，另类唱唱。让我做你的眼睛，说那让你擦干的心，就说听歌唱给你听，把你当作天上星。拿的又好，声音又好听，还会撩人，你看，上哪找？不要不要让我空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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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！我凭实力撩妹，为什么我还会当？长得丑。